以《盗墓笔记》红遍大街小巷的作家南派三叔推出了前传《老九门》，将它改编为电视剧之后呢，现在还推出了手机游戏哦。在发表会上，甚至还打造出鬼车解谜的场景。到底还有什么好玩有趣的事呢？赶快一起来看看吧！去年十分火红的戏剧《老九门》也推出了手机游戏喽。这次爱奇艺与奇优科技合作，讲求在游戏中完整重现原汁原味的内容，让粉丝们再次回味经典剧情。这次最受关注的莫过于九门之王与领地争夺两大帮会混战系统。支援万人聚集互相厮杀，玩家需要团队能力与个人技巧的发挥，才能获得号令九门的大当家资格。